蹭饭蹭成上市公司的干儿子。岳云鹏的经历是电视剧都不敢演的吧？我给大家重新介绍一下，这位是上市公司家的干儿子。你真会认呢。这天，小岳岳来到无锡的某高档小区蹭饭，一进去他就感受到了小区人的热情。岳岳，小岳岳，我在这里。再好好给你喝个饮。后面小岳岳蹭饭成功，他一进屋就感受到了大户人家的气派。进去之后，小月月也没闲着，主动为老人家按摩。怎么样？不错，舒服啊，师傅。到了吃饭的时候，小月月还主动给所有人夹菜。老新娘，哎，谢谢谢谢。二姐夫，二姐夫，二姐夫，三姐夫，二姐来，谢谢。这让老人家对小月月更加喜欢，还让他多吃点。啊，快吃嘛，我舍不得。吃吧。为啥去？咱俩按摩这些都吃两块，帮他按摩要多吃两块。今天好喜欢小月月的感觉，后面更是直接称他为干儿子。干儿子，我买菜。干儿子，我买菜。哪个人干儿子？那谁来主持一下？聊天期间，雷佳音问到了他们的工作，然后发现他们家竟然是上市公司，在2017年，三板上市了。这可把雷佳音他们羡慕坏了。给大家重新介绍一下，这位是上市公司家的干儿子。咱就是说，这经历内娱谁还有过？